小饼干冰喝一杯冰汽水，转头想起了他的大西瓜，生怕西瓜吃醋，还安慰大西瓜呢。老板娘过来招待小新，小新想把西瓜放进冰箱，可被拒绝了。小新扭动着撒娇，让老板娘不要客气。谁知老板娘转头让小新把西瓜带走，小新没办法了，只能再带着西瓜回家。在他下坡的时候，西瓜直接咕噜下去，小心肝追不上，一个跳跃拉住西瓜的带子，让西瓜得救。等他站起来再一次安慰西瓜的时候，西瓜又溜下去了。小新追逐的时候，西瓜的带子蒙住小新脑瓜子，他一把塑料袋拿走，追着西瓜过去，再一个跳跃抓住西瓜。小新没等得意呢，就抱着西瓜一直咕噜咕噜到下面。风间正好过来了，小新赶紧让风间挡住他，风间慌张了，正好站在下面。小新和西瓜的惯性给风间砸进墙里，可小新却抱着西瓜说还好他俩没事，没看见风间都那么惨了吗？到了风间的家里，小新的西瓜终于可以进到冰箱里冰凉了，而他也在风间家里蹭了顿晚饭，再加上小饼干冰淇淋吃。